谈就医之事，究养生之物，解疾病之祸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老安谈健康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老安。现在有很多冒充老安的公众号，名叫老安谈健康，这5个字的才是真的老安。快看看身边的朋友们都关注的到底对不对？今天呢，老安推荐大家多吃金桔。金桔一身都是宝。有些人呢，因为它味道苦，所以避而远之。那我呢，今天教大家做一个金桔酱。买1斤金桔回来以后洗干净，一定要用温水加点盐来洗。浸泡呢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。把金桔呢捞出来控干水分，用刀把所有的金桔都切成片儿。记住呢，不要去核，金桔核也是药。找一个平底锅把金桔片呢平铺在里边，然后撒上白糖，然后用白糖来腌制它大概1个小时。这个时候呢，金桔的水分慢慢的就渗出来了。不要动小火炒制。炒制的过程中呢，如果发现太稠了，就稍微加点水，里面的果胶就会慢慢的融化，金桔呢慢慢变软变粘稠。等到金黄色变成熟黄色以后呢，加一点蜂蜜就可以出锅了。出锅以后可以装瓶。我们每天可以用它来抹面包吃，生吃，泡水喝都可以。作为儿童食品呢也可以。它具有润肺止咳化痰的功效，特别呢是针对老年人的咳嗽痰多以及小儿的慢性咳嗽都非常适合。金桔呢是非常好的化痰药，大家快去试一试吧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建议您分享。想第一时间观看老安更新的养生内容，请点击订阅按钮，同时呢，请点一下右边的小铃铛，这就是您对老安最大的支持。科学养生，关注老安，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。